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英，欢迎回来我的频道。今天想跟大家测试一个新的眼影，这个眼影我等它等了有4个月，真的是4个月。我从过年之前就已经下了单，然后整整等了4个月，所以是上个礼拜才刚收到吧。这个眼影盘呢，就是 Colourpop 去年出的，这个叫 Good Sport。我当时第一眼看上它呢，就是因为这个紫色跟这个黄色，因为那段时间我特别喜欢这种紫紫黄黄的颜色。如果是放到现在的话，我可能就兴趣没有那么的大了，因为我入了好几个紫色的眼影盘。但是当时呢，在我还没有入紫色眼影的时候，我看到这盘真的是有点把持不住，所以就下单了。那今天这个视频呢，不只会有今天跟大家一起上脸实测，其实前两天我已经提前录了两个眼妆的视频，就是用这盘眼影来画的，所以呢，尽量给大家多看几个。用这个眼影可以打造的妆容吧，希望呢能给大家一个更全面的参考。今天除了这个眼影盘呢，还有近期特别爱用的腮红，还有我刚收到不久的一个唇釉，也是大家询问度特别高的唇釉。那如果感兴趣的话，就接着往下看吧。首先第一步呢，用这个黄色来打个底。可以看到这个黄色上眼以后，还算是一个比较明亮的黄色吧，显色度还是可以的。接下来用第一排的这个橘棕色来给双眼皮的地方加深一下。Colourpop 的眼影显色度真的是还是不错的，就他们家的眼影还是蛮飞粉的，是吧？但是，我又要说那个我说了100遍的话，就是我对飞粉这个事情一点都不介意，看个人吧。如果你很介意的话，我觉得他们家的粉质眼影估计你就不会很喜欢。好，用一开始的刷子把两个颜色稍微融合一下。还是蛮好晕染的这个眼影。接下来蘸取第二排的这个比较深的紫色，画在上眼尾的地方。下眼影先用这个橘棕色画一下眼线的地方，然后再用这个比较浅一点的颜色把它给晕染开。提亮的部分用第一排这个比较深的这个颜色。眼头和下眼睑的提亮用这个最浅的香槟金色。好，我去把眼线跟睫毛补一下再回来。好，那今天的眼妆就画完了，我先把脸上的妆全部都补完，然后再来回过头来再来评价这个眼影盘嘛。首先最近我特别想跟大家推荐的一个非常非常棒的产品，就是倩碧的这个 Nude Pop。 因为我自己也收了好几块倩碧的小花腮红，但是自从我入了它以后，我就觉得其他颜色你都可以不要买，但是这个 Nude Pop 一定要入，因为它真的是一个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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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百搭的腮红颜色。它就是那种看着平平无奇，但是你用它来搭配任何妆容都是毫无违和感的这么一个颜色，超级超级百搭，而且很适合日常通勤。超级超级自然的一个颜色，而且这个颜色它是自带一点点光泽感的，所以你上完它以后，即便是不上高光，你的脸颊也会有个自然的那种光晕在里面。这个颜色真的超级推荐了，真的其他颜色都无所谓，但是这个 Nude Pop 一定一定要入。另一个要跟大家推荐的呢，是近期刚收到的一块高光。我最近高光买的真的有点多，但是我最近买的高光都是非常非常平价的。之前橘朵的那颗也很便宜，然后今天这颗也是很便宜。它是日系开价倩丽的这款，色号是01。这块之前非常非常火，据说在日本那边都卖断货了。给大家试个色，这块我觉得是日系高光里面少有的光泽感超强的这种高光，它上手以后就是银白色的一道光，超级显眼，存在感超强的，绝对不是平时就是我们习惯的以为日系高光就是那种很隐晦一点都看不出来的那种。我直接把它上脸，首先鼻子，我刚才相机没电了，我在鼻子上画了高光以后，这光泽感超强的，但是我这边上跟这边画的粗了一点点，大家就当没看到吧。就是总之它的光泽感超强。 OK， 好，我现在把它画在眉骨，一道白光，然后脸颊，这光超亮的，少量的去上它，它就会有一种自然的水光感出来，所以我能理解为什么日本的妹子们都这么疯狂的想要买这块。跟橘朵那块比起来呢，我觉得我更喜欢它的效果，因为我感觉它看起来更自然一点点。橘朵那块呢，给我的感觉好像金属感比这块要稍微强一点点吧。但是它们两个都有一个通病，就是你不能把它上在皮肤瑕疵比较明显的地方，因为比方说像鼻头或者像眼下三角区的话，它会比较容易显瑕疵。
但是就这个效果来说我已经很满意了，而且它价格真的很便宜。好，最后一个产品呢也是询问度最高的一个产品，就是唇釉。我前两天在微博发了照片，然后很多同学问说这个唇釉是哪个牌子什么色号，说特别特别的喜欢。其实感觉有点对不住大家，因为这个好像挺难买的，其实就是它兰蔻的这支274。这支唇釉我自己也是等了足足有2个多月吧，可能不止2个月，差不多2个多月吧，等了很长时间。反正是第一次我是去专柜问，然后我去专柜的时候我问柜姐，我说兰蔻的274有没有货，然后我四都还没说出来，我刚说27的时候柜姐就直接甩给我一句没有。所以这支断货应该是非常非常严重吧，连柜姐都已经不耐烦了，一直有人过来问，然后我就找代购嘛，等了2个多月才等到。那这支到手以后我真的是觉得等那么长时间是值得的，因为它真的非常非常的漂亮。跟腮红一个道理，我觉得它跟倩碧的 Nude Pop 简直就是日常通勤绝配，就这两个颜色都非常非常的温柔，非常日常，也非常百搭。我现在上嘴给大家看一下，你看超自然的超日常的，有没有？这颜色简直了，我觉得真的很好看。我觉得这个唇釉一上脸整个人就显得温柔了起来，而且它不像其他的唇釉，就是你涂上嘴以后吃个东西什么的颜色就掉了，它是那种即便你喝水吃东西它嘴上还是会有颜色的那种，就是它会有一点点的染唇效果，所以你涂了它出门不用担心过一会儿就完全没有颜色，持久度还是不错的。这点我真的觉得在唇釉里面它算是非常非常优秀的了。好，妆容完成了，接下来回到眼影的部分。这盘眼影我觉得如果你手头有一两个紫色眼影了的话就没有必要入它了，因为它整体还是以紫色为基调的嘛，一盘12色眼影里面有3个颜色都是紫色的，所以呢不管你怎么画其实它就是一个偏重口的眼影盘，是吧？当然它也可以打造一些日常的大地色妆容啦，比方说这3个颜色就可以打造一个偏大地色的，还有这边3个绿色，虽然我还没有试过，但是它应该也可以出一个比较奇特的绿色的眼妆吧。这样想起来的话这个眼影盘好像还蛮多用的，是吧？说着说着好像有点打自己脸了，我自己都快被说服了。回过头来，那我其实手上也有一些其他的紫色眼影，我觉得相比较而言 Colourpop 这几块紫色做的还算是比较优秀的，因为我自己用过来哈，我觉得紫色的眼影通常都会比较干涩，或者比较不好晕染，或者上色比较不均匀，但是它这盘里面的几个紫色完全没有这种情况，都很好晕染，显色度都很高，饱和度也很高，就是跟其他颜色好像质感上没有任何的差别，这点我觉得是这盘做的非常好的一点吧。有一个致命的缺点，就是这盘里面没有那种比较浅的像米色或者是白色那种可以清理边缘的这种打底色，因为对于像我这种就是画眼妆技术不是特别高的人来说，那种清边缘的这种浅色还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画完这个眼妆以后我还得去找其他盘里的米色去把边缘给清理一下。可能有些同学觉得那种颜色各个盘里都有，对吧？如果这里再占一个的话不就少了一个色彩度比较高的眼影吗？但是我觉得少了那种颜色的话这盘至少我就不能带出门去画了，如果我要带它出门的话我还得另外至少再带一个打底色出门，对于我来说这个就算是一个缺点了，因为它就是比较不方便嘛。那除了这一点的话我觉得对于我来说它好像也没有什么其他的缺点了，总体来说它不日常，然后它主打的就是紫色调，这两个都不沾边的话就不要浪费这个钱，这盘就不要考虑了。 So this is this。 好，那接下来呢大家就可以看这盘的试色，还有我前两天试的眼妆啦。